亲像青天只乌云，变有变。是搁咧创啥？伊这是爱你爱个超过死去死去控制，爱到最后阮已经无路好提。好啊好啊，差不多啊啦，超过十五秒有版权问题。唉，啊！你今仔日唱这条歌是搁要表达啥物啦？无啦，这就是我心所爱的歌。嗯，心所爱的歌，甘歌。对，就是心所爱的歌。请问你即马是要介绍节目？嗯，嘛是会使你讲啦。咱吼经典的台语老歌就是好听，所以咱要介绍听众朋友咱新的节目。是啦，无唔对啦。啊，节目个名就号做《心所爱的歌》。嘿啊，虽然啊，真济台语歌曲大家拢会晓唱，却唔知影即挂歌曲伊个背后个作词、作曲、甲制作是啥物人。对啊，节目内底会用大家记忆当中真熟悉歌曲来了解歌曲个幕后工程甲创作个过程。哇，听起来就足好看。安尼你紧甲大家讲节目时间哦。啊，心，继续啊，继续。是安怎？不是你来讲，因为我感觉你介绍较好听啦。上好是安尼啦，卖伫遐骗，请开始说明。好啦好啦，心所爱的歌这节目是每礼拜一暗时的十点到十一点，请锁定十四台公司台语台，让经典的台语歌陪你度过恬静的暗暝。隔顿工拜日透早七点到下晡四点也有重播。嘿啦嘿啦，对暗时听到天光啦。啊，你唔是叫我介绍你家己过日讲？嘿嘿嘿嘿，好啦，安尼换你开场，和你讲啦。本来都是我先讲的吼。哦，安尼你开始。大家好，这是公司台台开的 Podcast 节目，来听欧北边，欧北边。咱的节目会透过对话来小解一寡生活上会讲到的台语事，也够甲观众朋友下一批用台语念出来。其实吼，我拄仔伫唱歌的时阵是足紧张的，你敢知？啊，为什么？因为原唱伫咧现场啊，你怎个敢唱？无啊，我想讲我唱较歹听的啊，无等下，安尼等下大家知影讲原唱偌好听啊。虽然伊无甲我讲伊等下要唱无，我无想要插。咱即马来欢迎今仔日出名人请进门的来宾，哦，向慧玲。欧贝你好，贝贝你好，欧贝贝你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向慧玲。你好你好，欸，一开始我就想要跟你小歌调整一下，你拄只我唱的歌唱不对吼。啊，我歹听啊，我歹听，欸，歹势，我歹录啊。不是吼，迄落迄句歌词吼，内底彩色的人生好亲像青天大乌云。哦，大乌云啊。对哦。啊，但是我拄只看你吼唱了就倒立呗，嗯，所以我得卖给你啊拍灯，好你家在，哎呀，安尼啊，够有一句啊，唱了啊，重点来啊呢，晴天大乌云变乌白，其实吼，这首歌，安尼想少，对啊，你拢无帮我声音做一挂好歌吼。这东西做原本的，做原本的朋友啊，这就是阮歌谣的识别啦。诶，其实吼，这首歌是我差不多要将近二十年前，我拄出的头一张专辑的歌曲。你当阵五岁哈？诶，我感觉你真有良心的，大家拢讲吼，你迄阵可能差不多十岁啦，十岁啊，起码嘛才三十岁啊，对不？差不多啦，差不多。就少年呢，就少年呢。啊，这首歌呢，其实对我来讲有足大的意义，因为呢，这首歌是我人生当中呢头一届入围金曲奖哦，金曲奖，金曲奖，最佳红颜，红颜女演唱人哦，诶，这个奖，所以讲我都出得。啊，头一首歌就入围，迄阵我感觉，互你真大个鼓励。欸，我迄阵接到消息时，我足惊吓，你知无？而且我感觉，哪有可能是，哪有可能的是我？是人甲你骗的呢？对对对，我当作是讲吼，大概是讲要互我一个鼓励，因为迄阵，迄刚宣布入围名单的时阵，其实我嘛无注意去看电视，因为我感觉，
无可能是我，所以特别去关心这个代志。啊，宣布了，我电话就开始一直来，一落来，一直落来。恭喜恭喜哦，恭喜哦！对啊，对啊，啊，所以讲迄阵刚刚心内有一点啊，无法度相信。啊嘛，刚刚就感谢迄时阵的冰心老师，感谢因听到阮对音乐的这个迄份用心。因为迄阵呢，真正我都起来台北，因为我是会钢琴啊，我住台南。啊，起来台北的时阵呢，录一块唱片。啊，其实迄阵都起来时，啥物拢唔知。对。啊，台北这环境对我来讲嘛是真青昏。对啊，我会记吼，这首歌这块专辑呢录足久的，伫录音室内底。因为我迄阵呢，制作人罗安老师，伊嘛是咱唱片界内底呢算作出名的。要求完美，对啊，所以我这块专辑的真正录差不多三个月时间，三个月哦，刚才这首歌我得录一礼拜啊，一直唱一礼拜，嘿，你怎么唱个这么起笑？干咩？唱个不起笑？其实我嘛是真感谢迄时阵的罗老师，伊对我的要求这么这么啊严格，我感觉对迄个时阵开始呢，为我呢拍下一个真稳的基础哦，对。哎，讲到罗安老师，咱买些线索开始问咱网友们的问题，因为就是有听讲慧玲你的艺名是有故事的，你敢要甲大家分享一下？是啊，因为吼，其实向慧玲这不是我的本名，是迄时阵呢是我迄阵的唱片公司的头家陈伟祥老板，嘿，嘛是呢咱唱片界足有名的大头家。对。其实这个名没去算命过，很多人都说，哎，我的名要去请，对啊，要去算命，厉害的算命老师，啊，算一下看什么笔位，对啊，算笔位，下辈子有没有，对，都没，那是有一天呢，就是他暗时呢，睡不去，来想想有一个灵感来，因为那时候台语歌坛呢，最该代表性的人物就是江辉二姐，还有黄以玲、以玲姐，这两位啊，所以呢，伊就想讲，安尼就甲我名合作，向慧玲，慧是江辉的辉，玲是黄以玲的玲，向是方向的向，就是向伊两位，向伊两位合适。哦，对，安逸，向因的心主，迄个发展做回去安尼。对啊，所以就是迄时阵，我听着讲，哈，原来我个名要合作向慧玲，我嘛感觉我压力就大。真的，因为吼，一个就给你坑两个，你的目标伫个头前。真正因为我细汉的时阵呢，参加歌唱比赛，包括伫儿唱歌的时阵，拢是唱因两位的歌曲。迄阵吼，因两个歌吼，那唱了以后吼，迄分数都起足悬的，代表讲因为因的歌真正无好唱。对，有难度，对，所以讲起码佮我合作个名，要向因两位学习。其实我真正心内，迄个惊吓的程度有够大。啊，但是敢会想讲，就是有两个人佮你加持安尼，都徛伫你个肩胛头，我这个名，那有新名佮你加持安尼，敢袂是这种感觉？嘛是小可有这种感觉。对啊，你若往这个方向想吼，你就感觉做安心的，嘿，敢那有如神助吼，迄个感觉，对啊。安尼是专门讲。都叫你已经讲啊，因为就是因为阮第二条其实是要问讲这条歌对你有啥物意义，还佮带来啥物影响？其实哦，这首歌我感觉，迄阵我都推出这首歌的时阵，我佮伫咧读册，迄阵我伫高雄文藻外语学院，我是咧读日本系，日本系，嘿，迄阵我佮读册的时阵呢，我的定义是讲吼，一边是歌手的身份，一边是学生的身份。啊，我迄阵安尼高雄、台北安尼两边走，其实呢，讲起来是迄个过程是真辛苦。对啊，是啊。啊，但是呢，因为佮有这个学生歌手的这个身份呢，学校的老师会对你较好。但是我要讲吼，阮学校吼。真正是足严格，对啊，文作足严的呢。对啊，唔是讲干那成绩的部分，你包括吼你上课呢，袂使吼讲每一个课拢无去上哦。你的出席率嘛是爱有够，是啊。啊，不过我感觉我足感谢我迄阵的学校的老师，伊就给我用交报告的方式，而是讲其他的方式来代替我的出席率，所以讲迄阵呢，我个让顺利毕业。
啊，包括以前呢，我出这张唱片的时阵呢，其实哈，我讲真的，家己学校来的时阵呢，迄、那个感觉真正是特别无同款，真的，因为咱想要给你看，明星呢，真的、哦，而且哈，佮较特殊的是讲。因为迄个时阵呢，我的同学呢，大部分迄年纪拢是听华语歌、国语歌，对，真少听台语歌，对。啊，伊讲讲，我的同学出唱片啊，应该是唱国语歌，嘿，结果吼，那听第一遍，听第一遍，佮唔敢确定讲这是阮同学唱的嘛，佮听第二遍，哈，原来伊是出台语唱片，对。所以讲，这对你来讲的，伊呢刚刚讲，哦，我有一个同学。在做台语歌手，是啊，唱台语歌，而且呢是因爸爸妈妈迄个年纪爱听的台语歌，因刚刚讲哇，真正是足特别的，真的。啊，因嘛因为吼，迄阵我出这个唱片，因开始来学听台语歌，学唱台语歌。哦，对啊，这首歌呢，其实迄个时阵呢。功格怕就多，对啊，包括我伫学校外口咧食饭的时阵吼，中岛咧食饭的时阵，用用外挂声，用外挂声在伫遐电视诶放出来吼，我家己吼拢感觉哦就歹死。而且迄当阵阁有配伫八点档、啊，对，迄时阵三立电视台的霹雳会，哦，一支番仔会，这等下会去比掉。就是一出足有名的八点档。好、哦、啊个配着这首歌呢，对，穿起来，规个穿起来，穿个两袂掉，真的真的。包括吼，即马这首歌其实已经二十年了，我行去到倒位，也是讲咧，进前咧会去东南亚，对，表演啊。啊，其实足侪朋友咧对这首歌嘛是个非常非常的喜欢，我行去到倒伊拢会指点讲，这条歌一定爱 唱哦。所以其实你个即马嘛是个会唱这条歌。嘛是会啊！啊，你刚才感觉讲唱个，因为有的人就是伊就是这个新婚下班了，伊就是拢不爱唱这条歌。也讲一唱，对啊，一唱。我跟你讲，迄阵我几乎哈，几乎下班了，搁继续上班，因为当时啊，甲同学去 KTV 唱歌。对，哎，你继续唱。我最想要听你，我最想要听你唱你的歌。其实哦，咱那下班了哈。去到 KTV， 咱就想要唱别人的歌，對啊、因为我个唱歌的，我有跟他真正像你讲，跟你上班啊，跟你加班，对啊，啊，但是吼，真正就是这首歌，就是受到大家喜爱，对，而且吼，伊的迄、那个。伊这首歌吼，伊的旋律甲伊的旋律甲伊的歌词呢，真正讲洗脑，真的，哎呦，系啊。你就是哎呀，这样，啊，不是要睡，奇怪，都要睡，到底要睡啊？这个旋律跟这个歌词，也是一直在你的脑海里面，听起来就失去控制。所以说我刚刚这首歌对我来说，到目前为止，我也是可以感受到，从这里都可以感受到它的那个迄、那个英雄的所在，对，你看你有家的，阮家的有人失去控制，你较冷静，好，我较冷静，安尼继续问问题，安尼要请问讲，我看你的迄作品的资料啊，2008年跟2009年的时阵，你拢家己听一出，啊，但是后来就无啊。这是因为什么款的原因？哦，迄阵是叫老师逼的，叫我无啦。你这刚才讲出来，无啦。迄时阵在做人呢，伊就希望讲，因为这是我家己的歌曲嘛，反正我也有自己的想法，是，我想要试看看，有你自己的个人的想法跟意见。对，我那些时候，可能我也想要把我的心情写出来，对，所以老师就鼓励我说，你可以自己试看看，对，不用有压力，对，其实我一开始我要落笔的时候，我都想说，头一句是要写几字。对，第二个有需要迄个押韵无？对，就是你刚刚讲是不是有一挂写歌的迄个规矩、规矩，啊，搁有伊个一定爱去遵守的一挂迄个规定下属哦。所以你我真正想讲是不是有一个规矩底下？对，所以我真正。我差不多迄支笔吼，放伫遐，迄张纸甲迄支笔放伫遐，放三工。第一年唔知要安怎落，因为就是想讲，因为你会感觉你去用刷白条诶，就感觉讲啊，我是不是安尼拿下错，我会去用笑。对，你会好先家己一个落一个限制伫遐。对，啊，尾后我搁卡电话甲我诶制作人讲，我讲老师，我真正唔知要安怎写呢，就是我感觉讲吼，我惊我写出来讲啊，那是。
安尼无符合迄个规矩，是毋是讲写出来会去有内行的人，内行的老师、专业的老师笑，伊讲啊，含这也敢写出来。对，啊，个老师伊阵就甲我鼓励讲吼，伊讲吼，其实无啥物特别的规矩。对，啊，你就是伊讲，你就尽量写。你有啥物你想要写亲情的啦，还是讲你想要写爱情？爱情应该是无，因为迄阵我还袂当过恋，迄阵还袂当过恋。真啊假？真的啊，谁说这水？迄当阵无人甲你拍。迄阵十九岁，因为真正吼。诶、欸，就无用诶。哦，学生歌手嘛，但是无时间。应该是讲吼，迄阵真正是台北高雄安尼走，连要困的时间都无啊。所以吼，无时间吼去顾虑着讲爱情的这個部分。对。所以这個部分我是无经验的。啊，老师讲，反正你就是吼，想要写亲情、友情啦、爱情啦，想要写啥物你生活的体验，拢会使甲写落来。对。啊，下来那但是讲真正伊感觉到位吼，无熟悉的话，伊才小可甲我修改一下。哦，啊，伊安尼讲我就放心嘛嘛。对，我就开始雄雄那想着讲，雄雄有感觉的时阵，迄阵我大部分拢那些爱情的部分，我拢是写阮同学的故事。哦，伊一定安尼讲嘛。对，这东西我身躯边我的好朋友伊亲身，我同学就是我本人。伊亲身说。经历的代志，我给伊写落来。对，啊，迄阵哦，你第一集开始写了，你就冻袂掉，就开始一直停袂落来，就开始一直。是，后下个不要讲啊，袂使，爱做结束结尾。对，啊，迄阵呢，我就写好了，哦，初批嘛，我就写好了，我就提给老师，然后老师就帮我诶修改一下。对，是哦，对，啊，但是后来无个写，是因为吼，嗯。我感觉可能我真正不是写歌的这个无这个天分了啊！我知可能是迄参考的对象已经无啊，因为毕业吧。参考的对象无啊，啊家己吼嘛，没哪讲，怕你的人伤济啊，歹见啦，歹见啦，这样你要写可能写袂完。真正家己嘛无做亲身的经验，尤其是因为我感觉吼，你要写一首歌，包括像我唱一首歌，对，要当感动别人，一定你家己要先有法度感动家己嘛。你写出来文字，你无感动着家己，要安怎去说服别人？要安怎去感动着别人？是啊，所以后来我就无个继续去往这方面写歌的这方面去继续。去发展下去，對啊，但是以后若是有机会，跟我想要去写，会使啊。哦，先来担一下乱来啊，担一下。听众朋友啊，即马开始吼，会当领号码牌啊。是因为真歌吼，无一定要写讲去用放杀啦，對，还是讲啊就艰苦啦，去用追求啊，心疼啦吼，迄种诶，无一定要买晒听，爱买写甜蜜咧。对哦，那个单恋啊，迄个热恋啊，迄个爱买时阵上水，真的真的，达刚接袂完的渣。爱买时阵是就无用的约会，无时间能爱写歌。是啦。过来想要请问讲啊，动车是你摕到，那是我爱你这条歌的资料啊，故你录音的时间，个录音时间，唔是时间呐，唔是时间，是咧录音的时阵，你是看噶即马 YouTube 的影片，噶看的文字的歌，敢是安尼？其实我迄阵提到这首歌，那是我爱你的词甲曲，啊，搁有 demo 的时阵，拢甲即卖是同款的。甲即卖你所看到 YouTube 影片顶端的文字是一模一样的。哦，是。所以惠莲刚才讲，台语其实有字，有一个标准的字。教育部有出一个书店，哦，有教一个标准的字。我刚刚吼，像即马大家看到阮在 YouTube 顶管呢所写出来的文字，我感觉应该是一部分。哦，是你所讲，你原本就是讲这就是啊，对吧？结果来一下，再看到阮家字呢，怪怪。哦，所以是迄个比例可能有一部分是恁讲的。对，用力。我迄当中看的时阵是看过，有的代数是正字，啊，但是有的个唔是代用字，所以我才想讲，问看讲你当初是看到的，噶即马就是字幕电管，咁是咁款的。你即马讲我才知呀，有你迄个代文代文字，对。哦，所以你看到遐字，你看到就会晓念，咁是，还是讲有老师有一个大念？因为自较早开始我咧唱台语歌的时阵，其实。一部分的文字就是都是用这个，用这个字，是，所以其实你也是台语文的先锋，就是你一部分就已经开始利用了。对啊，
安尼拄好第五条会当先刷问，就是讲你即马怎样讲台语有字啊？啊，你呢影片的字幕，我们是用教育部建议的，还是讲书店加即个台文字？啊，你以后若有机会，敢有想要学这字？哦，我刚刚。我就有兴趣诶，你就有兴趣。其实吼，我自细汉，我是伫南部大汉诶囡仔，阿公阿妈带大汉诶。是啊，自大多开始吼，到即马拢专程用台语来讲话，讲话开讲。開講其实呢，对我来讲吼是。难度袂讲足悬诶，对，啊，听你讲就感觉，各位听众朋友，袂感觉讲吼，安尼敢那迄落足客安尼，但是呢，我感觉像你拄啊，我听着欧边讲诶，对，但是讲有咱教育部正式颁发的迄个台文用语，其实我感觉我真正以前就较早个即卖呢，你看我台语讲哈尼久啊，对，我唔知影讲有即个字，有即个字，所以我感觉我就有兴趣诶。对，而且人讲吼，全世界吼上歹学的语言，就是台语，对，因为台语是合音是非常非常的深，所以我感觉讲吼，咱已经比人搁较有一步的优势，就是讲我会晓讲，所以讲对，我那边学这文言应该是会搁较紧一点嘛，对，是啊。而且即马你最近有等于台南，有啊，因为台南即马真济就是路边的扛棒。还是讲店家，因即摆拢开始咧推广用台文正字，哇，足趣味的，啊你，对，而且因拢会伫遐拍广告，是啊，而且就是那是你若用这个字，阮一挂台文界人会去特别甲你赞声，哇，而且讲，我嘛感觉讲吼，我家己足幸福，就是讲自细汉的接受台语，对，啊，台语的文化，所以讲你像我拄只问欧边甲北边讲，即摆的。囡啊，伫学校底，就是学这个字，无唔对，就是学这个字。对，啊，这字，这字是阮较早无学的，但是阮天生自然得的样啊。对啊，所以讲吼，我感觉我嘛真鼓励讲，今仔个囡啊，一定吼爱甲台语传落去，对，爱甲台语学好，甲这个这么水的台语文化呢，继续甲伊传落去。对，卖讲中午一个短暂的啊，是，我感觉安尼足可惜的。嗯，而且吼，比如讲我起来到台北的时阵，我也当着像欧边北边，是，你嘛是会讲的囡仔吗？嗯，先讲台语无吗？哈，台语无吗？就是台语无吗这个字，无吗？对，无吗？就是，就是无迄个吗？但我来问讲，恁敢是会讲的囡仔？就是都袂讲迄个吗？所以我都讲唔对的。对，因为咱是去受着华语影响，但是不要紧，咱只要改迄个语法、语感吹上来。你想看卖阿妈，其实阿公阿妈拢无滴讲吗？哦，对吧？所以这是你敢食饱？伊敢会讲你食饱吗？有无？无，我台南咪是讲你食饱呢？哦对，是啦，刚有记得你，有你有你有迄个声，有音斗字，是啊，有字加有音，你得先传承落去。对，我都要要讲吼，恁是会钢筋呐？我是吗？是不？是不？敢是？我彰化人啦。哦，彰化人，我桃园伊北部的人。哦，所以讲。我若来到台北的时阵，来到北部的时阵，我若当着迄，会当教我用台语安尼对讲的，哦，做新鲜的对，对，我感觉就亲切，就温暖，我也感觉讲，哦，这敢那是吼，咱敢那是讲故乡的，对，真的，所以会特别吼，我想要鼓励讲，即卖囡仔真正的爱甲台语学好，真的，嗯，哎，听讲你今日来其实是有任务的。啊，有啥物任务？对，毋是，就是来，就是爱甲台语讲话。无啦，就是来开讲的啦。哦，我想讲我任务结束。好，就是啊，咱节目播出的时间虽然讲年已经过，啊，毋过我感觉几个字过都是新年啦。对啦，所以想要请问你过年啦，大家新年恭喜恭喜！直接想要请问慧玲啊，对新的一年你敢有啥物愿望？嗯，其实吼，像我今年咧推出新的唱片、新的专辑，那是我爱你。每一年咧，拢会因为丢毕一年嘛，每一年拢会想讲，后一张咧，我想要搁予大家什么无同款的曲风，无同款的风格，啊，我的声音咧会使咧搁。唱什么无同款的歌曲？舞曲。你讲的这我拢唱过啊。其实我就是我也想要吼，和我的
知影家己的声音会当呢，试个什么程度？吟歌、吟歌、抒情歌、慢歌、感情歌啦，还是讲金歌啦，都是讲的舞曲我嘛唱过，还是讲呢一挂较 rap， 还是讲较特别的一种风格，其实我拢捌试过，对，啊，就是和大家每一位听众朋友，每一位歌迷朋友，因家己去选择家己。对，介意的向慧玲是唱倒一种歌，所以啊，像今年推出一张新的唱片，那是我爱你。其实呢，这个风格呢，甲我真正的迄种啊，咧描写男女情爱之间的迄种情歌呢，就侪朋友拢讲，我已经唱出我的迄个相似风格，听着怎样是你的啊？迄个声音，还是讲这个曲风，还是讲这個、来诠释这个歌曲的那个感觉呢，一听了知道说这是湘慧玲所唱的，对不对？对，所以说我也属于自己的风格啦，是希望说呢这个专辑里面其实除了那是我爱你里面也有很多，其实这次呢也有尝试一些较新的曲风，就是说一些我们的少年朋友我们在编曲的方面就做一些较新的尝试，所以说呢有一些较少年的歌迷朋友他们都有发现说，这个唱片跟以前不一样，对，第一首听到第八首真的那个感觉不三个同款，对，有的人是很喜欢，有的人可能说还在大家在习惯那个感觉，对，在抓那个感觉，对，所以说呢新年新的希望就是说唱片卖多少张其实现在唱片吼，你讲销售量啦，无法度像较早安尼。嘿啦，因为现在网络拢听有啊。对，但是就是希望讲啊，大家呐爱听，就多多去家己点出来听。所以现在除了唱片以外，是对，还有什么平台不？譬如讲 YouTube 嘛，是啊，刚够啥 KK 吧。这个才对。其实就是音乐平台，大家拢会当去找你找你上个适合的方式哦，来听阮的歌曲，听阮的作品。其实真正每一张专辑，每一张唱片，你看经过一段的时间，对，中呢爱我呢侪人，比如讲创作者、写歌、写书、写曲的老师、编曲的老师在做哩，真正是他们就是哎用足侪心血落去做呢，是，所以希望呢就是咱家爱听台语歌、爱唱台语歌的朋友，真正呢爱大力来教阮支持、加拥护，对不？安尼叫你叫你好，叫你。水的台语文化才可以继续流传下去，是啦对、当然新年的希望呢，除了说在唱歌的这个部分以外呢，其实我自以前开始呢，我都感觉说我想要用我的歌声来可以做一些什么事情，除了说唱歌给大家听一些有的人可能在低潮的时候心情不好的时阵，惊未出来的时阵，听着阮的歌声，会当给因一挂正面的力量，和一挂温暖。除了这部分，我感觉呢，其实伫咧社会公益这部分，我感觉阮阿伯真正讲吼，会当完全把阮的用阮的一点点啊心力奉献出去。所以讲新的一年，我希望讲，我会使搁较有智慧，搁较有遮的资源，会当讲呢。好，我知影讲安那用歌声来做公益哦，来关心就是社会每一个需要咱去帮助、需要咱去关怀的。要考啊，要考啊！这真正因为我感觉这个代志，我想足够，但是有当下你知影讲，咱要做好代志、做善事、做爱心的时阵，咱也唔知要哪有迄、那个需要一寡关的。对，有当下你甚至感觉讲，嘿，这敢是咱其实咱的出发点是好的，對，但是有当下可能。无说你可能迄个管道那是唔对的话，对，得去得规个招进去，对，规个招进去，所以讲，我也希望讲新的一年就是讲，我会使搁较有迄个智慧去选择，啊，搁较有遮尼侪资源，就是讲会当来真正甲咱的歌声小小的一份力量来传好社会上每一个需要帮助，但是已经生得遮水啊。
啊，佮善身材佮好，啊，佮变加佮加跳地位佮较好安尼，伊个查甫。即马是我变甲白变，你敢看？恁较看会着我呢？伊我哦，而且朋友，我甲恁讲哦，伊本人水甲水甲，迄白变都唔敢甲看。我甲你讲吼，这恁真正爱帮我澄清一下，因为吼。我伫电视顶管哦，就侪朋友吼，毋捌看过我本人诶朋友啊，因拢讲吼，我电视你电视看起来吼，就是诶，也无遐悬呐，啊无遐瘦呐，小块小块安尼。电视会放大啦，對啊、所以我跟你讲啦，我两个是无要出现诶啦，我跟电视电视跌袂落，我跟你讲。嘛毋是啊，你讲吼，就是经过电视了吼，因就刚刚我甲西泽甲本人就是。有差別，沒有啊，所以你的買種業看你很漂亮的，對，我看你的買種業，你手機拍的那個比較你本人，買什麼？什麼？買種業就是臉書 FB 啦，粉絲團就是買種業，你說拍起來比較像我本人，對，你啊電視拍起來比較不像，電視拍起來，要看你本人去你的買種業看就好啦，不用看電視，不用看電視，不用看電視，不用相信電視頂管看到的回應，我們到時候鋪文的，把你的那個回應那個給放起來，讓大家看一下，對啊，大家點下去，沒啦，不看電視也要聽我們心所愛的歌，對吧？聽我們的節目，不然聽一下聲音幻想一下，對，哦本人水咖，真的是水咖，就很神的呢。哦，今天真的是有够欢喜的，咱邀请到慧玲来咱的节目啊。嘿咩，看你欢喜个呢。当然咯，哎，我失去控制啊呢。我嘛刚刚哦，足欢喜的，哎，当然因为我足久无练台语啊。哦，真的哦。虽然哈，我是主持人，我都要讲嘛，主持人就是拢讲台语，但是足少安尼吼，专程安尼用台语安尼开讲，真正是足少足少足少。安尼袂歹啊，表示你看你伫台北足少呢，安尼讲话，但是你起码台语佫拢刻伫你的身体内底，你拢会记得啊。我感觉这种物件就是哈，你学掉的，伊就是伫你的身上，学掉就是你的。你袂放袂记住，只是讲有熟练佮无熟练的。对啊，对啊。而且吼，讲一句较歹势，我这条歌嘛听十多档啊呢，听听这本人笑容，站出来在面头前，哦，我真正是欢喜噶啦。讲真的，这首歌是陪足济朋友对啊，大汉的，你知无？虽然我有当时啊听着这首歌，听着这句话，我会感觉，一开始听是感觉无啥，因为我唱这首歌时，我嘛足少会啊。对啊，伊讲这首歌是陪因大汉的，但是我今麦听听，我会感觉就做会大汉的啦，我两个做会大汉。真刚刚真公营加英雄，就是讲，哎，我的歌曲会当陪伴大家伫每一个年龄层，每一个时间点，经典的好歌。好，啊，我刚要甲主管讲啦，邀请来宾都来设计，是不设计啥？袂当互你欢喜呀！哦，你敢是咧食醋？食你的头啦！你是看到我的爱别人，你食醋呀？啊，慧玲，慧玲。你先抽，别紧张啦。伊生得足水，但是伊袂甲你嫁啦，好吧？慧玲，感谢你今仔日来哦。我咧，我咧。那呢，今仔日直播就到这。什么奈安尼？好，感谢大家收听。后礼拜请继续收听。出名人，请敲门，来敲门。多谢大家努力，耶！哦，准备啊！哦，就紧张诶！哦，我要唱歌，紧张哈！我过来啊，来啊！啊，你今仔日唱这条是要夹，是别别个？你是咧创啥？你去讲一遍。上好是安尼啦，卖底下骗。你即句在念做话啊？你做啥？开始我挂无字。好啦好啦，心所爱挂这节目是每礼拜礼拜。你卖好像会，你干嘛讲？那两个人在冲啥？个几个？我就穿穿上，一看到一看到较水的啊，还是较厉害的啊，来伊都会做紧张的，我无最厉害。好，过来想要问讲啊，这条新歌那是我爱你的主主曲对哦。你在冲啥？你赶紧。我有感觉我第二就练对啊，哎呀，我会练机，收入惊，配乐啦，那种朋友啊，今麦是会练机的声，这会练机是要背我歌，没结束，后盖我要伫主管的面头前
等你哦、喔，你又卖我咪讲，你看你骂人我骂干呢，我就较少咧骂人，卖假，今天。